今天呢，我给大家说一些实话啊，绝对是大实话。再这样下去了，绝对会有很多人是卖掉城里面的一个房子，返回这个老家，返回这个农村啊。就我们县城大多数那个商品房小区啊，新盖的那种商品房小区里面是没有炒房客的，对不对？主要是被哪些人给买走了呀？主要就是被那些农村进城买房的这些人啊，他们呢是着急结婚。假如说呢，就是在这个县城里面是没有房子了，那就结不了婚，不得已呢就是被迫在县城里面买了房子，算是安下来了一个家，对不对？但是呢，在县城有了房子之后，他们的工作就在县城里面了吗？大多数人呢并不是这个样子的，往往有两个工作的一个途径啊。那第一个工作途径呢，就是继续呢在这个农村老家里面是种地，或者是做一些养殖什么的，比如说养羊或者是养牛，大多数生产活动呢，那全部都是在农村里面。县城的一个房子呢，那就是空置起来，长时间呢是没有人住啊。那另外一种工作途径就是去到那个大城市里面去打工嘛，去省会城市或者是去那种北上广深，这种情况呢就更加的极端了。因为房子呢很可能整整1年的一个时间，也就过年的那几天有人住，大多数时间都是没有人住的，对不对？当然了，也有第三种情况啊，那就是在县城这边呢随便找一份工作，然后养家度日，收入呢也不会特别的高，这种人呢就比较少。就比如说呢，在县城这边专业干那种杂活的，或者是干一些装修上的一个零活，或者是在工地上面干什么活。但是呢，随着一个时间的一个推移啊，这些人年龄也是越来越大了，都是超过35岁了。很多人就发现呀，在城市里面呢，很多活自己是干不了了啊。就比如说呢，很多人原本是长时间在外地，在那种大城市里面打工，但是到了30岁、40岁以后呢，发现呢自己找工作了没有什么优势了。很多公司、很多单位呢，超过35岁人家就不要了，超过40岁的很多人也不愿意到工地上面去干活了啊，或者呢再去干一些脏活累活的。年轻的时候呢，对于城里面生活的一个美好向往，那是逐渐褪去了。在这个时候呢，人呢往往会更加的理智，也更加的一个现实啊。面对着一套长时间不住的城里面的一个房子，很多人的选择就是把这个房子给卖了啊，然后呢返回农村老家去。毕竟呢，一方面就是你在这边没有稳定的一个工作，而且呢也没有稳定的一个朋友圈、亲戚圈。另外一方面就是长时间这个房子不住，每年呢还需要交纳高昂的一个物业费，每个月呢也需要源源不断的还这个房贷什么的。自己在这边呢就是养着这套房子嘛，因此呢我也是说出了这句话啊。很多人就预测，再这样搞下去，会有越来越多人真的是卖掉城里面的一个房子，返回农村。当然了，很多人会说啊，返回农村呢，那就是返回这个贫穷嘛，农村有什么？什么都没有。只有呢1亩3分地，对不对？但是呢也不要小看这1亩3分地啊，在农村呢可以从事这种农业劳动，这呢就是最低的一个生活保障。农村的生活成本呢那是非常低非常低的，在城里面呢需要非常累才能够实现的一个最低生活保障，但是在农村老家里面呢很轻松的就能实现这一点啊。对很多人来说呢，那还是非常有吸引力的。当然了，有钱人呢肯定是很难体会的。那么大家对此都有什么样的一个看法，或者是什么样的一个观点呢？也欢迎在评论区里面留言讨论。好了，本期视频就和大家分享到这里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。